Hello，大家好，今天呢想跟大家来聊一聊在中国新流行起来的一个地方，叫青年养老院。在今天的视频当中，你不但可以了解青年养老院这个神奇的地方，而且呢还可以学到一些有趣又实用的词汇，比如说躺平、什么鬼、瓶颈等等。在上一期的视频当中，我跟大家分享了如何快速的扩大自己的中文词汇量。那其中有一个非常有效的方法，就是大量阅读。我在我的 Patreon 上面呢开了一个新的 collection， 叫看新闻学中文。那目的呢就是想要给大家一些适合你们中文水平的阅读材料。那每一期呢，我都会选择一小段新闻，然后那些有点难又非常值得学习的词汇，我会特别的挑出来给大家解释，并且给大家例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因为每一次呢，你只需要花10到15分钟的时间来读一读新闻，学习一些新的词汇。当然了，如果这个方法呢，你也需要坚持，一段时间之后呢，你就会发现自己的词汇量提高不少。那从上一期视频开始呢，我也会把自己每一期的视频整理成文本，然后放在 Patreon 上面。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不错的阅读材料。回到今天的主题，养老院，我相信大家都知道是什么地方。那养老，就是这个地方呢是给老人准备的。那青年养老院是个什么鬼？什么鬼其实是一个非常流行的网络用语，特别是在年轻人当中。那意思呢就是什么意思？什么东西？那青年养老院是什么鬼？意思呢就是青年养老院是个什么东西？是什么意思？什么鬼是一个非常口语化的词。那如果你说什么鬼，那听起来呢就是非常的俏皮可爱。我会在今天的词汇列表里面给大家举一些其他的例子。那青年养老院呢，其实就是提供一个地方让青年人住在一起。它跟青年旅社呢，是不一样的。青年旅社是给那些出去旅行的年轻人准备的。那一般呢，设施比较简单，而且价钱也不高。所以呢，它针对的是那些旅行者，青年旅行者。但是青年养老院呢，我个人觉得更像是给年轻人的一个人生休息站。云南的一个青年养老院的创立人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这样说的，他说呢，去青年养老院呢，一般有2类人，一类呢是自由职业者，到那儿呢就是增加自己的社交机会，认识一些新的人。第2类呢是那些在职场和生活当中遇到瓶颈的年轻人，那他们呢，可能想要找一个地方，重新审视一下自己，然后呢，再一次出发。遇到瓶颈，这是一个非常有用的词。那大家都知道井，我们说头颈，那瓶颈呢就是一个瓶子当中最细的那个部分。一般呢，如果物体要从瓶子里面出来，这个瓶颈的这个位置呢是最难通过的。所以呢，在现实生活当中，我们把瓶颈，用瓶颈来表示遇到困难，什么事情遇到困难，遇到阻碍，然后没有办法顺利的进行。那在青年养老院中的那些年轻人呢，他们在生活和工作当中遇到了瓶颈，也就是说他们的工作和生活遇到了阻碍，遇到了困难，没有办法顺利的往前进。
那位创立人还说呢，在青年养老院里，没有人会要求你遵循固定的生活作息，没有职场焦虑，也没有家庭矛盾，你可以随心所欲。那在他开这个青年养老院的过程当中呢，其实遭到了很多嘲笑和不理解。人们觉得青年人去养老是浪费时间，不务正业。但是呢，那个创立人认为，现在的年轻人的压力实在是太大了，他们要工作，要还房贷、还车贷，而且现在的工作也是非常紧张的。你们肯定听说过996，就是从早上9点工作到晚上9点，6呢就表示一周要工作6天。所以呢，青年人不仅是要奋斗，也同时需要一个平衡的生活，他们需要一个让自己放松的空间。那个云南的青年养老院呢，开到现在已经有1年多了。那在那儿常住的呢，一般有10到15个人左右。大部分呢是90后，当然也有些00后、80后。那之前的视频当中呢，我有跟大家解释过什么是90后、00后、80后。那90后呢，指的就是那些在1990年到2000年之间出生的那些人，我们称为90后。那80后呢，就是1980年到1990年之间出生的那一群人。原先呢，这位创立人觉得可能自由职业者来居住的会比较多，但是没有想到的是呢，上班族更愿意来住。那这些人通常都是因为工作太累了，需要一个休息的地方，然后好好的调整自己。那有很多在城市工作的年轻人呢，他们在那儿住了一段时间后，可能是7天，可能是10天，可能是1个月，然后一段时间之后呢，仍然会回到自己原有的生活和工作的状态。去青年养老院居住的年轻人，大部分都会关掉手机，也不看电脑，在那段时间呢，不进行任何的工作。只是跟居住在一起的年轻人做一些交流啊之类的。那大部分人呢都会早上7点多就起床，然后出去跑步运动一下，但是也会有少部分人呢一直睡到中午才起床。那在青年养老院中呢，他们也会举办一些活动，比如说打8段锦，或者是大家一起出去徒步，打坐、冥想等等。他们还会有一个活动，就是自己种地，就比如说种一些水果啊、蔬菜等等。那晚上呢，他们也会搞一些音乐会，弹弹吉他、敲敲手鼓，听起来呢是非常的轻松有趣的。我们来看看居住在青年养老院的小邱，他是一个90后，是如何看待这样一件事情的？那小邱呢是来自四川成都。他在2023年的时候在青年养老院居住了半年，然后今年6月份呢又去住了。刚开始的时候，家人对他做出的这个决定呢，并不是十分理解。他的妈妈是这么跟他说的：我这个年纪都不愿意去住养老院，你这个年纪，你正年轻，是应该要奋斗的时候，住什么养老院呢？小邱说自己是一个循规蹈矩长大的孩子。那之前呢，他在一家公司工作过2年，做的呢是行政，每天都重复一样的工作，非常的无聊。而且到了他这样的年纪呢，父母经常的催婚，就是他的父母希望他能够早点结婚。现在呢，他来到青年养老院，再也没有打开过他的
电脑，然后只是偶尔呢用他的手机跟家人和朋友联系一下。小邱觉得现在比以前健康许多。以前呢在工作的时候总是叫外卖，现在他自己给自己做饭。以前每天起床呢都是带着压力，听着闹钟，就是被闹钟叫醒的。但是现在呢，每天都是被鸟叫声叫醒的。所以在青年养老院住了一段时间之后呢，他觉得整个人清爽不少。小邱说他自己住在青年养老院呢，其实是想要休息一下，并不是永久性的躺平。那他想趁这样一段时间呢，好好想一想自己的人生，好好想一想自己到底要什么，然后在今年年底再次出发。小邱说的躺平，其实呢也是在现在中国的年轻人当中一个非常流行的词汇。那我在这个视频当中呢跟大家聊过这个。躺平呢其实是一种生活的态度。那现在呢，由于工作、生活还有婚姻的压力非常的大，有很多年轻人呢选择不再遵循社会所期待的生活方式生活。躺平呢，就是过无欲无求的生活，比如说不买房，不买车，不结婚，不生小孩，或者不要求升职，等等等等。那躺平听起来好像有一点点消极，但是也要看你是怎么看待生活，怎么看待你的人生目标的。好了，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在今天的视频当中出现的一些有用词汇吧。什么鬼？表示对一件不知道的事情好奇或者疑问。这是什么鬼？你在搞什么鬼？躺平是个什么鬼？瓶颈这个词用来解释事情遇到阻碍、遇到困难，没有办法继续进行。我们经常说瓶颈期。他在这个计划执行上出了问题，遇到了瓶颈。他在事业的瓶颈期，升职没了希望，项目也不顺利。随心所欲只随着自己内心的想法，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今天爸妈不在家，我可以随心所欲地看电视。他这个人随心所欲，工作也没什么责任心。如果随心所欲地花钱，再多的财产都会用尽的。不务正业不从事正当的职业，也指丢下应该做的工作不去做，去做其他的事情。毕业后，他一直不务正业，成天和朋友一起吃吃喝喝。他本来是一个医生，后来不务正业去炒股，最后赔了很多钱。我上班的时候做 YouTube 视频，朋友说我不务正业。循规蹈矩原指遵守规矩，现在多指严格遵守准则，不敢稍作变通。如果我们说一个人循规蹈矩，意思是他一直遵循社会认为正确的方式生活，比如读书、考大学、工作、结婚，每一步都没有偏差。他一直循规蹈矩的生活，从来没想过出国或者自己做生意这些事儿。他做事一向循规蹈矩，这件事交给他，你可以放心。好了，今天的内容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
你们可以在 description 里面找到我的 Patreon 的账号，在 Patreon 上面你们可以下载今天的词汇列表和今天视频的文本，欢迎大家下载学习。如果你想要更多的中级听力材料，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会定时更新。非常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